萧炎闭关期间，天明老妖率冥河盟大军兵临城下，药尘率众迎敌。冥河盟在魂殿天尊助阵下，口出狂言，立誓不仅要踏平星陨阁，还要活捉萧炎。在以少战多的实力差距下，药尘强行开启灵魂空间，试图拦住强敌，却终究落败。面对冥河盟的猛攻，星陨阁节节败退，众弟子死伤惨重。危急时刻，萧炎晋升斗圣，及时出关，顷刻间扭转战局。星界风景不错，葬在这里，倒也是个好归宿。这小子2年前只是9转斗尊巅峰，现在竟然突破到了斗圣，必须尽快除掉他。动手！天锁！去死吧！萧炎，天明老妖，还愣着干嘛？小妖们，都出来吧！今天让你们饱餐一顿！招名为佛怒轮回。快救我！天明老妖，你放心，魂殿会帮你报仇的。混蛋！萧炎，你放过我，从此天明宗将臣服于你。晚了。既然你要赶尽杀绝，那就同归于尽吧！半生爆体，大家快助阵防御！这疯子！少阁主，是少阁主护住了星陨阁。萧炎，星陨阁守住了，我们得救了！我活下来了！老妖怪，
环攻击！我的元神！刚才那是夺舍。多谢少阁主救命之恩。一招击杀半圣，连灵魂都无法逃脱。快撤！我有说让你们走吗？不要！到你了。你老终于出手了。有的东西，这么多人居然败给一个小族小辈。魂族斗圣，多谢您了，出手相救。小炎，封锁此片空间又如何？我魂族的斗圣强者比比皆是，你留不住老夫。快走，快走啊！永远留在这里吧。小族小辈休得猖狂！与一星斗圣的组合，终将沦为我魂族阶下囚。难道忘了你父亲还在我们手上吗？别走！想救你父亲，就来魂界，老夫等着你。那地方，我迟早会去。坚持住！即便是死，也要守住须子！若没有他们拼死护阵，抵御冥河盟大军，我们恐怕撑不到你出关。天冥宗、冰河谷、风雷阁，
这么多人，我要让他们付出代价。父亲，韩非，乖乖的跟我回去。我韩家纵使战死，也不会一味任人宰割，任凭别人拿去当谈判筹码。太爷爷，欺人太甚！动作利索点儿，赶紧给我拿下人质，好牵制萧炎那小子。是。是你们自己来，还是我动手？姐姐，异想天开。把韩家人看好，星陨阁随时可能过来找麻烦。是。人呢？什么人？快给我出来！风雷阁，你嫌灭阁的速度不够快吗？斗圣，可恶！萧炎，萧炎，不要轻举妄动！韩家人在我手里，你就不怕他们性命不保吗？你是在威胁我？联合盟以天明宗为首，风雷阁并未过多参与。只要你愿放过我们，从今往后，风雷阁便与你星陨阁划清界限，清水不犯河水。天明宗的事，不劳你操心。这2年，你风雷阁仗势欺人，3番5次侵扰我星陨阁，诬陷我通3000雷洞，用护宗大阵来对付我一介小辈。这些是我尚且能忍，你杀我同伴，挟持我的朋友做人质，我忍不了。星陨阁共有28位兄弟死于风雷阁之手，今天就要你们血债血偿！萧炎，风雷阁与天妖皇族交好，你敢毁我风雷阁，天妖皇族必然不会放过你！天妖皇族，萧炎，我已在韩家人体内种下雷印，只要我轻轻一捏，韩家人便会爆体而亡。我倒要看看，是你救人的速度快，还是我的手！学姐，连累你们了，抱歉。就算没有你，风雷阁也不会让我韩家好过，不必自责。其他人怎么样了？太爷爷年事已高，加之伤势有些重，
还需要静养一段时日。这些丹药拿去给韩老前辈疗伤吧。多谢你了。多谢萧炎小友出手相救。我先前闭关2年，没想到我过去所为牵连了你们，是我思虑不周。今天过后，北域没有了风雷阁，韩家若有兴趣，可以将其取而代之，星陨阁会鼎力相助。我韩家不求成为一方霸主，只希望能在北域安身立命。既然萧炎小友有心相助，那便一切听你安排。萧炎，谢谢你，这次反倒是欠你一个大人情了。学姐客气了。天命宗，冰河谷，接下来该你们了。一星斗圣萧炎横空出世，凭借自创的佛怒轮回，一举将半圣强敌尽数焚毁。冥河盟大败一事在中州迅速传开，萧炎更是率兵乘胜追击，一举覆灭冥河盟。冥河盟的覆灭，星陨阁的崛起，令中州局势再度风起云涌。同时，3封来自星陨阁的结盟信函悄然送往了3大顶尖势力。萧炎深知，唯有结盟才有对抗魂殿的把握，而这3大顶尖势力的抉择，将关系着联盟能否成功建立。星陨阁短短2年便横空出世一位斗圣，这就是你所谓的反制之道。店主，事已至此，何必为了一个弃子斗怒？你有想法？萧炎定是得到了菩提心，才能一跃成为斗圣。不过他根基不稳，我们大可让他止步于此。杀鸡儆猴，可不止他星陨阁能做。联盟还要对抗魂殿？哎呀，那帮不人不鬼的家伙虽然恶心，但谁没事要跟他们对着干啊？让星陨阁的人走。老祖，魂殿如今虎视眈眈，只怕有朝一日……爹爹，您先别说了。老祖，您消消气，注意身体，小心暗疾加重。还是火儿懂事。星陨阁的萧炎是1星斗圣，是，且与我们颇有交情。这么年轻啊，外貌如何？要是长得还行，愿娶了火儿，老夫就答应。老祖，您为老不尊。火儿，不得无礼。能在这年纪达到1星斗圣，足以说明他的优秀，而你们2人都对他有好感，这年轻人定不简单呐。老祖，他们说了，如果答应联盟，他们能解决您的暗疾。哦，那不答应呢？不答应，晚辈也自当出手，替您解决体内隐患。萧炎小友，你来了。老祖，这位就是星陨阁的萧炎。晚辈萧炎，拜见火云老前辈。你小子还不错，没这句话，联盟的事儿没戏。
老祖，您这是联盟吧？多年没露面，不知这世上还有没有人记得我火云老祖的名号？晚辈带星陨阁，欢迎焚炎谷加入联盟。好，咱们星陨阁见。魂殿随时可能再次来袭，我们要尽快修复护宗大阵。是，宗主，老师，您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去看看其他姐妹。师姐，当务之急，大家赶紧去恢复下伤势。是。药老前辈，云宗主，这是怎么了？华宗的护宗大阵都失效了。华宗遭遇魂殿偷袭，好在太上长老及时出关，已将其击退，稍有损伤，但无大碍。你们也尽快恢复一下。多谢药老前辈。有什么好谢？要不是星陨阁闹结盟，魂殿怎会清算到我们头上？这声音是……见过太上长老。青仙子，药尘，这家伙竟然没死，闹得这么狼狈，还不快收拾了送客，别叫人看笑话。是。药老前辈，我们还要善后，招待不周。无碍。这么多年了，脾气还是没变。药尘，你们星陨阁与谁结盟，我管不着，但牵连了花宗，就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抱歉，花宗此劫是受星陨阁所累，但这并非我们本意。事已至此，您请回吧。我可不想将花宗置于被毁的境地。魂殿此次没有得手，必然会再度来犯。灵族莫名其妙消失，这魂殿背后肯定有更大的阴谋。魂殿背后势力你也清楚，要是我答应和你联手，万一花宗有个好歹，我可担待不起。魂殿心狠手辣，行事诡谲。花宗若是能加入联盟，联盟会拼尽全力庇护每一位成员。3日后，我来了，那便是花宗答应结盟。我若没来，这些事就当再没发生过。希望你会来。焚炎谷已明确答应结盟，如今只需等待花宗与丹塔那边的回复了。别对花宗抱太大期望。此次魂殿袭击一事，已经让他们心灰意冷。那现在，丹塔那边才是我们的关键。不错，丹塔虽然对魂殿恨之入骨，但他们素来保持中立，不太好办。要不再发信函试探一下？这事轻率不得，想要说服他们，必须我和萧炎亲自去一趟。星陨阁这边由我们照看，这段时间事情也处理完毕，应该不会出什么乱子。陈哥，你们打算什么时候去？事不宜迟，今天就走。
多年没来，丹塔果然还是如此朝气蓬勃。不过，一想到小丹塔长老院那帮迂腐的老家伙，哎，真是一言难尽。小丹塔，常人只知丹塔，却不知小丹塔的人才是丹塔核心。丹塔不同于花宗焚炎谷，结盟与否要靠长老投票表决。而丹塔自成立以来，从未插手过哪一方势力内务。即便三巨头答应替我们在会议上争取票数，我们也要做好无功而返的准备。魂殿在中州一家独大，其实力与我们存在断层般的差距。只有将影响力超凡的丹塔拉入联盟，才能号召大家一致对敌，哪怕再难，我都必须一试。说得好。药老头，恢复身体有些日子了，怎么现在才想到回来看看？你也知道，丹塔长老会那些个老脸可不待见我。看你恢复不错，还进入半圣，因祸得福啊！好久不见。这次我也是无事不登三宝殿。联盟的事情怎么样了？收到信函，我便向长老院提议结盟一事。奈何长老院那些顽固迂腐之辈很难说服，好说歹说，争取到4票。算上你们3票，才4票，不够。长老会8席至少过半，这事儿才算成。如今丹塔老祖不在，还真是难办呢。老祖他又云游四方了，好多年都没他下落了。要不是灵魂玉简还完好，我们都要以为他遭遇不测了。3日后，长老会收纳新长老，届时这位新晋长老也会有1票投票权。宣布，这新晋长老候选人确定人选了吗？目前最有竞争力的是那侯老怪，但他和你素来不对付，一旦当选，他定会百般阻挠这次结盟之事。侯老怪，那老家伙，早从丹会开始就看药尘不顺眼了。当年在丹会上，你使用生灵之法赢了他，他一直质疑你的手段不正当，对你怀恨在心。宣布，老师能否参加竞选？药尘当初主动退出小丹塔，无法重新再入长老院。药老头没资格参加，萧炎有啊。玄仪在你离开后，可是一直牵挂你的下落。玄空子，你不说话，没人当你是哑巴。萧炎可是丹会冠军，又是丹塔巨头候选人，他有资格参加竞选。这倒也不失为一个办法。但那侯老怪如今能招来9色丹雷，你有把握吗？可以一试。记得去重新评定炼药师徽章等级，免遭人质疑。事不宜迟，我先和萧炎去准备。那我们3人也得回小丹塔筹备一下比赛事项。麻烦前辈们了。8品炼药师还算不输为师当年。侯老前辈，这味丹药我总觉得哪儿不对劲，您能帮我看看吗？哎，一看你就没好好按照卷轴写的来，是不是又偷偷加药材进去了？我早就说了，不要总想着创新，要按照规矩来。前辈，您看看我这味药。哪来的毛头小子，吓我一跳！哟，这丹药不错呀，丹香四溢，色泽均匀，手法不对，里面掺杂了其他药材，也不合规矩。老师，药尘，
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哦，原来是药尘的弟子，难怪。你这老东西果然还活着，居然能从魂殿手中逃出来，命真大呀！我怎么可能先你一步？老师，这位侯老前辈，他就是这个脾气，你喊他侯老便是。你当年主动离开小丹塔，老夫还以为你有骨气，一辈子不回来。丹塔对我有栽培之恩，回来看看也是理所应当。我知道了，你这老东西肯定是想要小丹塔的长老席位，所以才不要脸的又跑回来。哼，老夫本对长老席位不抱什么兴趣，但既然你要参赛，老夫就必须给你露一手，让你看看我现在的实力。是，咱们赛场上见。要比赛的是我。这家伙当年虽质疑我，但为人不坏，只是一时被胜负冲昏了头。他对炼药术的钻研投入，不在我之下。好浓郁的药材味道，没想到丹塔之中还有此方天地。那是，毕竟小丹塔才是这丹塔中的精尖力量。参见长老。2位8品中级炼药师，1位8品高级炼药师。这一位的气息深不可测。他便是小丹塔的林大长老。他是除了老祖外，小丹塔中资历最老的人。我见了他，也必须知晚辈礼。长老选拔，大家也不是第一次经历了，其中规矩我不再赘述。此地所有药材随参选者索取，最后谁炼制出来的丹药品阶最好，药尘，谁这次定要与你一较高下。如果各位没有什么疑问，便请参选者入场吧。药尘下来。老师，等我的好消息。药尘的弟子，这年轻人是谁呀？这么年轻就已经是8品炼药师了。萧炎是药尘的弟子，也是这届丹会的冠军，有着8品炼药师的水准。照规矩，他也有资格参加长老选拔。毛头小子，这长老选拔可不是寻常比赛，今天就让老夫给你露一手，让你见识见识什么才是真正的炼药术。好强的灵魂波动！老师放心，萧炎定不会弱了你的名头。地级王朝的蝼蚁，真当自己都翻了百朝大阵的天不成？那又如何？招杀不误！青天化龙诀！想揭开冲击斗帝之境的终极秘密，扫码关注“斗破苍穹”公众号，动期动画最新动向独家秘闻，前方的传奇由你倾起。
萧炎面对身怀救急的火云老祖，主动承诺，无论结盟与否，都会出手相助。仗义之举令火云老祖感动，答应结盟。而花宗青仙子因与药老的陈年旧事心怀偏见，导致花宗是否加入联盟仍是未知。至此，能否拉拢丹塔结盟至关重要。但丹塔长老大多迂腐，萧炎必须在长老竞选中战胜炼药师侯老怪，才能拿到关键一票，说服丹塔结盟。他还真敢和侯老怪比呀！萧炎可是药尘的弟子，此次丹会的冠军，想来是有些能耐的。年纪轻轻的，即便是丹会冠军，也不见得能赢过侯老怪。哼，药尘，今日我便拿你的好弟子开刀，你可瞧好了，炼丹可不兴你那投机取巧的歪门邪道。小丹塔的长老之位，对于结盟来说必不可缺。萧炎，你可得赢啊！比赛规则我也不再赘述。这小丹塔的满山药材，两位尽可自取。如此海量的药材储藏，小丹塔简直就是另一方丹界。哼哼，没见过世面的小辈。两位准备好了，那便开始吧。这么多年了，还是你这老家伙靠谱啊！起火！小辈，好好学着点儿。这是，竟然有4种业火！竟然还能融合！这种东西，华而不实。好强的控火之力！竟和药尘学些华而不实的糟粕，不照规矩来，等着玩火自焚吧！快20年没见侯老怪亲力出手了，还记得当年他成功引来了8色丹雷，想必如今能够引来9色丹雷。9色丹雷，这种层次的比赛，药方至关重要。侯老怪可是连稀罕的9品药方也搜集到了几卷，竟有这么多9品药方！我以前炼制不出9品丹药，留给萧炎的9品药方也仅有2卷，还都是最低级的9品丹药，只怕凭他们派不上用场。火候
到了。菩提子，萧炎是打算炼制菩提丹。就算将菩提丹炼到最高层，也难以取胜。萧炎这是……这么多药材，什么情况？这些药材的品质可不比咱们小丹塔的差。这药材早已超过了炼菩提丹的数量，难道他不准备炼菩提丹？可这大多数药材和所炼菩提丹的效用相仿啊！他应该有他的想法。萧炎炼制的药材，并非我那2卷药方中的任意一种，希望是找到了其他药方，别是在胡来。一直在这小丹塔中寸步未离，日夜与药方为伴，心中只有一个念头：药尘，幸好你还活着，让我有了能打败你的机会。药尘，老子今日定要击败你这位好弟子，让你看看何为炼药术正途。细节才是决定炼药成败的关键。徒有其表，双倍药材，胃口太大，头重脚轻，当真是败得一塌糊涂。应该能在3天内成功凝丹。若我没看错，他这次炼制的是研磨清玄丹。一旦炼制成功，定会引来9色丹雷。他这些年的炼药术提升了不少。萧炎倒是气定神闲。用双倍之多的药材炼药，这并非易事。这些天几次失手，估计现在才逐渐掌握平衡药力的法门。可哪怕投入的药材再多，菩提丹也无法突破至9品。他这……萧炎到底在干什么？怎么感受不到一点丹药波动？小辈故弄玄虚而已，可能是不想输得太难看。看来这次或轻或胜的几率很大。这些年来，能让老夫看不透的人少之又少。这个萧炎竟然……就是现在！什么药晦涩难懂，什么灵魂炼药不够，通通都是借口。只要老夫出手，就没有炼不成的丹。
想当初，自打药尘凭外力强行提升丹药品质，夺去了丹会冠军，丹塔成员们一个两个纷纷效仿，试图走捷径。炼药术的博大精深，岂是你们能用捷径推翻的？药方乃炼药之本，极明确的药材破口，一旦确认便不能更改。越是还原药方，便越能体会其中美妙。此按部就班所成之丹，才为好丹。看9色丹雷，这次赢家看来非侯老怪莫属了。这一次是老夫胜了。那可未必。这口舌之力，对你可没好处。每株药材各有特性，唯有将之加以分类，仔细炼化，方能提炼出最为极致的药理，炼出品质最佳的丹药。这下子还真是有点不一样了。故弄玄虚。清玄丹，你要干什么？不能耽搁下去了，结丹！黄明丹。以火凝物，丹藏于物，竟是凝物运丹之法。药老头，这也是你教他的？凝物运丹对控火能力及灵魂力量极为苛刻，即便是我，炼丹时也不敢使用这种手法。萧炎，他是无师自通。能有这般炼丹本事的人，我小丹塔也不超过5人呐。药尘这弟子不得了啊！竟然是黑魔雷，倒是多年未曾看见了。妖鬼，顶住！破！
萧炎竟敢与黑魔雷硬扛！萧炎有一星斗圣初期实力，应付一道黑魔雷倒不会太难。萧炎要赢了，那岂不是赢了又如何？我丹塔向来只有中立的规矩。是啊，中立才是丹塔的立身之本。塔归塔归，有塔才有归。若是连塔都没了，还谈什么归？那等恐怖的能量风暴都未伤他分毫，不愧是斗圣强者。那是什么？人形？有趣，这就是九品宝丹吗？居然还模仿我的模样，以为这样就会放过你吗？这小子还真炼制成功了，就是不知道他炼的什么丹药。我也认不出来，只能感觉这药有着一丝菩提丹的味道，但药力要比菩提丹强上数倍。两位，请各自报一下所炼丹药吧。研磨清玄丹、九色丹雷8品丹药。若是火属性斗气的人吞服，将促使斗气变异，从而增幅战力。菩提大还丹，9品宝丹，在突破半圣的成功率上增加了2倍。2倍？怎么可能？我从没听说过这种药方。这丹药蕴含的能量竟如此恐怖。确如萧炎所言，这菩提大还丹的功效远胜于研磨清玄丹。我宣布，本场选拔的胜者是萧炎。谢林大长老。从今日起，你便是小丹塔的长老了。不要命的家伙，炼个丹而已，竟然直接拿命碰黑魔雷，比老夫还拼。罢了罢了。老师，您和侯老怪说了什么？药尘，带我去寻个好弟子，再来和你较量较量。为了与丹塔结盟，萧炎与侯老怪进行了一场炼丹的比试。作为药尘手下败将的侯老怪是要引来9色丹雷，以证明自己的方法才是炼药的正途，而萧炎却另辟蹊径，改良炼药方法，成功凝结9品宝丹，并引来最强大的雷云黑魔雷。在只身硬扛下黑魔雷的攻击后，萧炎获得了长老之位。晚辈萧炎，拜见大长老，各位长老。欢迎萧炎成为小丹塔长老，二位落座吧。
今日邀各位前来，是商讨丹塔是否要打破中立的规矩，与星陨阁联盟。星陨阁自药尘归来后实力大增，若有他们相助，那反抗魂殿，大可离开丹塔加入他们，别牵连其他人。好了，你们别吵了，先听听星陨阁怎么说吧。在下结论前，我有必要提醒诸位，这届丹会因魂殿从中作梗，导致不少炼药师无辜丧命。要不是萧炎力挽狂澜，只怕圣丹城已毁于魂殿之手。哼，我丹塔素来中立，从不偏袒任何势力，这可是丹塔成立至今的规矩。虽说我们与魂殿积怨已久，但规矩就是规矩，结盟就是坏规矩。是啊，丹塔代表的可是众多炼药师的立场，结盟与否还请诸位三思。魂殿对丹塔虎视眈眈，你们可知这些年来，在丹塔外有多少炼药师惨死魂殿之手？中州大陆炼药师万千，各有势力所属。你是想把他们的死都怪在我丹塔头上？丹塔作为炼药师心中圣地，本就有维护他们安全的义务。长老这番寒心话语若传出去，让那些视丹塔为圣地的炼药师作何感想？萧炎小友，话倒也不必说得如此绝对。丹塔这数百年，同样也靠中立规矩庇护了不少炼药师。那些没有得到庇护的呢？起初他们或许会忍耐，但日子久了，自然会发现丹塔不能给予他们任何庇护。到那时，谁还会将丹塔当作不可侵犯的圣地？一旦丹塔在炼药师心中失去了圣地的地位，那试问，丹塔与其他寻常势力又有何不同？一派胡言！诸位冷静。药尘，你这弟子不仅炼药了得，言辞也这般犀利。年轻人性子骄狂，若有得罪的地方，还望各位见谅。他有骄狂的本事。投票吧，同意结盟的票数过半，便会通过提议。这也是小丹塔的规矩。我同意。魂殿搜集灵魂的速度越来越快，导致炼药师人心惶惶。要不是担心开战损失太大，我早就想出手了。100年前，丹塔的塔主就已遭受过魂族卧底背刺，中立不过是我们遮掩实力不足的幌子。萧炎既有这等实力，我们大可放心结盟。我弃权。但他迟早毁在你们手里。哼！我也同意。7人赞成，1人反对，1人弃票。我宣布，丹塔将加入联盟。老师和我的这些付出，总算有回报了。这些年来，丹塔委曲求全，反而助长了魂殿的嚣张气焰。希望这次结盟能震慑他们。如果他们再不知收敛，那么丹塔只能和他们血拼到底了。大长老放心，若真到了血战之时，出手的必然不只是丹塔。结盟之事何时开始？3日之后，请大长老驾临星陨阁。到时，星陨阁、焚炎谷、花宗、丹塔将会正式组建联盟。3日后，老夫会亲自前往星陨阁参加联盟仪式。
这便是星运阁吗？倒有些大宗派气势，比我想象的好。药老头，你果然没死。上次我弟子送的药如何？药到病除。你这老小子收了个好弟子啊！拜见火云老前辈。萧炎，我当日说的话，你要不要再考虑一下？我这小孙女儿对你可心悦得很呢。老祖，前辈说笑了。林老头，当初我求你一味药，你却拿中立规矩来搪塞老夫。如今你不在丹塔锄地，跑来凑这热闹。国王照顾不周，现今我丹塔已至，你想炼什么药，我大可叫人安排。我焚炎谷可不会对丹塔客气。当然，以后有用得着我焚炎谷的地方，丹塔尽管提。花宗没有派人前来。此前我和花宗有些误会，恐怕花宗不过晚了几步，你们就等得不耐烦了。青仙子，大人有大量，还是药尘面子大，竟连青仙子也请动了。我可不是为他药尘而来，魂殿欺我花宗势单力薄，我也当以牙还牙。谁知道你到底为谁而来？哟，这不是玄一吗？你招待可真周全，一个都不落下。诸位前辈，人已到齐，不如移步议事殿商谈联盟之事。承蒙各位赏脸，亲临我星陨阁，共议联盟之事。丑话说在前头，大家都各据一方，我行我素惯了，突然结盟，别闹得面服心不服。联盟并无高低上下之分，各方平等，大家都无权插手对方宗门之事。这些年，魂殿对我们多次出手，使得丹塔折损众多炼药师，花宗遭天明宗压制，火云老祖身陷旧疾，隐居山林，而我星陨阁也险些被魂殿撺掇的冥河盟摧毁。此番联盟，只是想让我们几方势力能够达成攻守同盟。一方有难，各方支援。句句在理，我服气。焚炎谷自当加入联盟。药尘，你将我们召集于此，自己却一言不发，是又想像当年一样当甩手掌柜吗？这次我定不会让你如愿。我丹塔不仅代表丹塔本身，还需要对所有炼药师负责。不知星陨阁可有对魂殿的应对策略？多年来，炼药师一直是魂殿的主要攻击对象，他们苦于没有自保之力。待联盟一成，我们便以丹塔之名向炼药师们发起招揽，纳入联盟，加以庇护。倒是可行。敌人一致了，联盟可不能群龙无首。所以，我们是不是可以讨论一下盟主之位了呢？青仙子是想毛遂自荐？哼，盟主要实力强横且声望足以服众之人，我不适合。火元老祖实力虽强，但脾气暴躁，难免会有意气用事之事，也并非盟主人选。所以说，最为合适的人选还是林大长老以及药尘。他们二人实力强横，
同时在中州之上也有颇强的威望和号召力。哎，老夫年龄大了，若联盟要固守一隅，我还有些余力。但联盟显然是需要活力，我这老家伙来，迟早会搞得死气沉沉。既然如此，那便只能麻烦药尘阁主来担此重任了。大家觉得呢？老夫同意。秦仙子的建议不错，也就药尘这家伙让我顺眼。我也觉得药尘阁主不错。药尘阁主怕是推脱不掉了，还望好好担起这份责任。药尘，这回你休想继续当帅首长官。看来没办法躺平了。承蒙各位信赖，这盟主之位我便暂时管着，等后面有更合适的人选，我再交出来。各位前辈，既然已选出盟主，便该决定联盟之名了。哎，怎么也得起个响亮大气的，不如就叫浩然正气殿。这名字，我们的对手是魂殿，既然他们以魂为殿，那我们便压他们一头，以苍穹为府，叫苍穹府吧。所谓苍穹为天，人、法、天、地，我们的联盟便称为天府，如何？天府联盟，不错，够磅礴大气。联盟已成，让我们为天府联盟干一杯！干！天府联盟，名字倒是霸气，可本殿很想知道，魂殿，这联盟能存在多久？本殿已是魂殿殿主，或许称我为副殿主更好些。毕竟星陨阁还不值得殿主亲临。看来这位副殿主胆识不够，只敢遣了虚影前来。对付你们，虚影足矣。难道你们以为所谓的天府联盟能威胁到我魂殿？你大费周章来此，就为了说废话？嘘，本殿此番前来，是为了你手中的驼蛇骨地狱。父亲，交出驼蛇骨地狱，否则本殿一道意念传回，明年的今天便是你父亲的忌日。冷静。古玉交给你们，只怕我父亲死得更快。想要古玉，就将我父亲带到我面前来，否则任何威胁，我都不会理会。为了古玉，你连你父亲的命都不要了？我手中的古玉能感应到我父亲的生死，若我父亲在天一道上，我便敲碎一寸古玉。父亲若殒命，我便让古玉粉身碎骨。好个心狠手辣的小子，这些手段竟对你没用。若是本体不敢现身的话，那便滚吧！你们别以为组建了联盟就能与我魂殿抗衡。丹塔、花宗、焚炎谷，就等着族毁人亡吧！魂殿与魂族的杂碎，一个个杀过去。看来我们这一次联盟早就被魂殿所探听清楚，我们可能需要商量下后续的应对方法。能够让他们有几分忌惮，证明联盟是件好事。待联盟信息散播后，他们必定不会坐视不管。到时候，或许就需要联手对敌了。明日。星陨阁必会将结盟之事昭告天下，接下来
还请各位尽快在彼此势力间构建空间虫洞，以便互相支援。星陨阁、丹塔、花宗、焚炎谷4大势力宣称组建天府联盟的消息，令整个中州为之沸腾。为凝聚众人共抗魂殿，盟主药老亲力亲为，向世人宣告联盟理念。伴随着联盟声势渐长，中州大小势力或是寻求庇护，或是共抗魂殿，纷纷加盟。在众人齐心协力、井然有序的运作下，天府联盟初具规模。除了情报堂传回发现2座魂殿分殿的消息外，他们依旧没有动静。焚炎谷那边倒是多次提过，想带队去将他们连根拔起。一旦开战，必将鱼死网破。如今时机尚未成熟，我们还需要耐心等待。若我预料不错，他们应该在等待9个月后的净莲妖火出世。净莲妖火出世，势必会吸引不少大陆顶尖强者参与争夺。我这1星斗圣势力，只怕还不够。听说薰儿那丫头在离开莽荒古域后，便开始闭关。她有神品血脉加持，估计出关后便能达到斗圣。若有她相助，也是一大助力。美杜莎身为7彩吞天蟒，只要有足够的能量，便能进入半圣。到时对你的帮助也不小。可我晋级所需能量极其恐怖。能满足条件的宝地少之又少。我倒是知道一处地方，此地说不定能助你进化，摇身蜕变为媲美远古天蛇存在的9彩吞天蟒。何地？九幽地冥蟒族的九幽黄泉。你要收服净莲妖火，这个地方你也必须去一趟。我也必须去。据古籍记载，净莲妖火1000年一出世，却至今无人能将其降服。可见你所要面对的，不只是大陆顶尖强者，还有净莲妖火本身。这是我花大代价弄来的一卷9品药方，名为9阴黄泉丹。丹内所蕴含的极阴之力，能削弱妖火，从而增加你的降服成功率。要炼制这9阴黄泉丹，缺不了黄泉血晶，而它仅存于9幽黄泉之中。趁魂殿有所动作前，我们抓紧时间，明日便动身。